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猫乐园，我是主播猫哥。猫哥每天都会为大家带来最新最齐全的猫咪报道。如果喜欢我的风格，也请替我按赞并开启小铃铛。那么事不宜迟，让我们进入本期的报道。大家下班回家时，你们家的猫咪会上门来迎接吗？大家好，我是猫哥，很高兴又跟各位见面啦。就拿猫哥来说吧，每次回家基本上都看到自家猫咪躺在键盘上，看到我呢，也只会张开眼睛示意一下，整个就让人超级的无奈。到底是你在上班，还是我在上班养你啊？日本模特儿桂岛明日香日前就在推特上分享了他们家的猫咪，没想到粉丝们呢，竟然都被他放荡不羁的睡姿给迷倒了。看看这毫无防备的睡姿，感觉真的是很随性，睡着睡着呢，就会真的变成液体流走了。又或者是降阳躺，真的好想抱起来狂吸肚肚呢。不过看他们睡得好安稳，说起来也是一种幸福，相当的温馨呢。猫哥也好想当一只幸福的猫咪，每天只要睡好好吃饱饱就好了。你们也认同吗？我是猫哥，我们明天再见。